啦，娘们身体欠佳呀，注意龙铁。给你个可乐，来缓解高反的。有病的吗？早就给你调成冰冻模式了，喝吧。接着去大二浦的路上，很多人说隧道封了，我要告诉你们，6点钟它要封，现在6点之前是可以双向通行的。但封闭的路段只有1小节，而且额外开通了一个应急隧道来使用，每天下午6点钟前能打个来回就行。像防滑链这个东西啊，可以背到，但我们没用上。到了，这里就是大二浦的露营地，好像新疆啊。这里就是被称为霍比特人的小木屋，是免费的。